王熙凤是一位精明能干、惯用权术之人。她八面玲珑、五蜡俱全，明是一把火，暗却是一把刀。请欣赏由谢金莲为大家带来的《王熙凤大闹宁国府》。他
是一个盛产才子的地方，一直以来被演艺圈、戏曲界不断挖掘且常演常新的人物形象，莫过于江南才子唐伯虎。请欣赏由孙建宏为大家带来的三笑选段《点秋香》。
西厢记中的莺莺小姐，一举一动、一颦一笑，风情万种，令人回味无穷。请欣赏由徐小飞为大家带来的《西厢记》选段《情心》。
同命鸳鸯鸟，其中一对你与我，自由自在乐逍遥。一曲荡气回肠的爱歌，饱含着春香与梦龙对美好爱情生活最真挚的追求。请欣赏由魏春芳、熊奇为大家带来的《春香传》选段《爱歌》。解放以后改编。你我不必。
女合演粤剧现代戏《红色浪漫》，取材于长篇纪实文学《红颜魂》。它讲述了解放前夕发生在重庆渣滓洞白酒满园春色宫墙柳。下面让我们步入沈园，来聆听陆游与唐婉“山盟虽在，锦书难托”的千古叹息。请欣赏由蔡哲飞、张艺兴为大家带来的陆游与唐婉选段《小红楼》。
女驸马是一出极富传奇色彩的经典剧目，它通过近乎离奇的戏剧剧情，塑造了一位聪慧、善良而又勇敢的古代少女形象。请欣赏由李敏为大家带来《女驸马》选段，民女名叫冯素贞。名叫
她是来自偏僻海岛上的一名女医生，她以一双温暖的手、一颗悲悯的心，呵护了海岛上的生命整整40余年，潮涨潮落，风雨无阻。请欣赏由王冰梅为大家带来粤剧现代戏《我的娘》一出天地间最为坚韧的人性赞歌。请欣赏由董科第为大家带来《赵氏孤儿》选段《苍天开眼》。
光，2分长于情作伴。愿月照西厢千秋情，佳话与明月共生辉。请欣赏由赵志刚、陈实联袂为大家带来的《月照西厢千秋情》。
缠绵，极具东方美学力量。接下来，请欣赏由郑国凤为大家带来慷慨激昂、悲愤壮烈的北帝王选段《哭祖庙》。哦天！
伟大的爱国诗人屈原在逆境中执着坚守美政理想，他不计个人恩怨，为了楚国的利益，毅然以身殉国，以身殉职，以身殉志，留下了千古奇恨、千古沉冤、千古悲歌。请欣赏由吴凤花为大家带来屈原选段《世人皆醉我独醒》。朗朗有余，语不尽。
舞台上还有另一出经典保留剧目《盘夫索夫》。这出戏几乎贯穿了整个越剧发展史，被誉为骨子老戏。请欣赏由谢群英为大家带来《盘夫索夫》选段：官人好比天上月。电影吗？对，哇，它就是那种小白花的那种元老。毛了一套，要不也不算这个好。我们珍惜破那个《明月照宫曲》嘛。岁此命运早留去。
乐是我们中国的经典音乐，同时也是被指挥家小泽征尔奉为应该跪下来听的世界级音乐。下面让我们步入东海之滨，来聆听永远的阿炳且向泉中唱月明的传奇故事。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，有请毛威汤为大家带来2句音乐选段《且向泉中唱月明》。上
有泉水叮咚，有那万人的欢喜，最像那天上的相逢嘛。你登上我阿碧二泉去也，二泉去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在举世瞩目的2016中国杭州 G20峰会上，由毛维涛、谢群英联袂演绎的《梁祝》18相送，得到了与会各国元首的广泛赞誉。粤剧迈出了国门，走遍了全世界。作为粤剧人，我们为之骄傲，为之自豪。今夜晚，让我们欢聚一堂，共同追随那台文化盛宴，来聆听《孔雀东南飞》五里一徘徊，《孔雀东南飞》依依惜别离的经典旋律。让我们再一次用最热烈的掌声，有请毛维涛、陈辉玲为大家带来《孔雀东南飞》选段《惜别离》。
的票就是好的。